此面具若有外人在，断不可摘。报，赵统领，丞相大人，不好了！说，皇后下令全城宵禁，现在城里空空如也，我们怕是无处藏身。宵禁，我们兵分4路出城救市。此时正在待命，要不要？我们干脆除掉这个陆皇后。她现在在哪儿？戏面上，尤上司。阿娘，我想出去玩。快回来，给我抿了你！皇后娘娘好大排场，为了一己私欲，全城宵禁。上巳之夜，这么宽的街道，只有你我2人，岂不是很好？那你考虑过百姓的感受吗？这江都又不是你一个人的江都。那今夜你就把我当做一个寻常的百姓，可好？